嗨，我是爱吃面包的朱古力豆。就妈妈做坏的面包，来烤面包脆了。啊，小心，牛奶倒进去，要蜂蜜，剩下不要浪费，给它舔干净。再吸上糖，黄油，拿去微波30秒钟，拿出来，用这个搅拌。搅拌到我融化为止，糖浆就做好了。妈妈做坏了这么大一盆吐司，糖浆倒入。粒粒皆辛苦，不要浪费。铲，快速拌匀，放进烤盘里。没关系，再来。好像还是不行。正好用铲子刮，铲上来了。这个办法好。分成两盘，放进烤箱，130度热风烤30到40分钟，等凉了之后再出炉，会变得波波脆。冷藏可以放两周哦。终于吃上了，他们还有什么汤没有？他吃这么多的话，他吃会吐吗？爸爸叫我，我走了，记得给我按个3点，我爱吃面包朱古力豆，我下次拜拜。